哎，我是真服了，家人们，我是真的服了。最近不是考试周嘛，大家都挺忙的，是吧？特别是我们这些学设计的，每天做这个作业啊，不是做1、2点钟，就做到3、4点钟啊。毕竟我作为一个不是阳间的人类啊，我觉得是非常的正常，甚至来说啊，小菜一碟，小 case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我脸上这个长的一些什么反噬啦哈，就每天晚上这么修炼这么晚，就是容易产生一些反噬，对自己身体造成一些影响啊，从此展现在我的这个脸庞上面。但是呢，这些都是小问题，我真是服了，好吧？我们寝室是6人间，但是一直是住着5个人哈。还有一位同学呢，他不经常回来啊，他是住在外面的。但是由于最近考试周比较忙嘛，这个作业特别多，然后他就回来住个1、2天。他要设计一个每天6点钟的闹钟啊！我问他为什么，他说他有些时候没课的时候，他就去兼职，去外面上班啊。我觉得哇，这挺好的，是吧？但是对于我们这种不是阳间人类来说，这个6点钟无非就是给牛头马面敲响警钟了。这6点钟这个闹铃一响啊，我都感觉这个牛头马面都在我身旁就站着了，好吧？后边还站着个黑白无常，我真的很怕。但是今儿早上6点钟的时候，他闹钟响了。最疑惑的是，就是他响了，他叫不醒他，是吧？你永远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，但是你不知道他是真睡了还是真装醒，这个是我们是纯不知道的。当时我就觉得很恐怖，我就坐起来了，我就呼唤他的名字，我说小杨，小杨，快把你的闹钟关一关。没人应答哈，无人应答。后面我们寝室所有人都醒了。5个人全部醒了，他一个人还在这里沉睡。我有一瞬间，我判定他是不是跟我们一起熬夜，就熬醋了，你知道吧？这种感觉哈，当时我就很害怕了，我就加着音量，我就叫他，我说，哎，快把你闹钟关了。然后就听到他翻动的声音，我那一瞬间，我不知道该高兴还是该伤心。我高兴什么呢？高兴是他没走，伤心的是这么久都叫不醒啊，我的兄弟啊，就无异于就用一个那个扩音器在你耳边呼唤了。当然这个事情哈，我只是什么，我是对事不对人。针对这件事情来说，就是这个闹钟啊，为什么吵不醒你呢？就好像一个什么巴甫洛夫条件反射了，是吧？一直给你听某段音频，到你后面你就觉得免疫了，完全是叫不醒你了。而且它个闹钟也挺恐怖，你知道吧？但凡我们设置一个欢快的闹钟，都不至于这样吧？它这个闹钟声音就在这里当当当就敲警钟了，知道吧？我当时我说了。我说一个 no， 我就以为我在做梦了，是吧？就过年来了，就敲响新年钟声了，慢慢的就把我从梦里面拉回来。我越听越害怕，越听越恐怖，那个心率啊，跟着这个钟声急剧上升。我真的是要说一个 stop，6点钟就敲响了，鸡都没醒这么早吧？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这个当你走进这欢乐场，背上所有的梦与想。各色的脸上，各色的妆，没人记得你的模样。杨梦月，杨月，杨月，哎呀，我那这闹钟就闹不醒你嘛。除了你，全部人都醒了，吼半天了。我的哥哥，真的，我真的6点半的设个闹钟，喊了半天，我都把个人喊清醒了。我累了，我他妈说不出话了，我操，真的很累，你晓得。但是我觉得可以当时抓几脚啊。我说啥子？我打赢他呀！我抓几脚。